Oh my god， 欧弟你还好吗？怎么突然间瘦这么多？老婆很喜欢，对，来，对。42岁欧弟欧汉声被周刊报道与小8岁的大陆嫩妻离婚了。他4号在脸书发文认了此事。经过6年多的磨合与沟通，很遗憾两人无法找到更好的相处之道，我们已办完了离婚手续。哎呀，这段两岸联姻终究逃不过7年之痒。我男粉丝很多，你帮我多拍一点漂亮女生，对，漂亮包括你自己。欧弟在2014年娶了来自重庆的粉丝女友郑云灿，两人2015年在浪漫的童话之都布拉格举办婚礼。同年9月，第一个女儿九九诞生。2018年再迎来小女儿肉肉，一家4口和乐融融。欧弟也时常在社群软体放闪，分享生活点滴。过去访问时，他曾夸赞老婆，他是一个非常可爱的人，然后他的特色是现在最流行的，就是脸很臭。印象中他有对你做过什么样的事让你很感动？他不会，他不会做任何，所以都是，那你会做吗？我会试着给他 surprise， 但是他摩羯座实在是太冷静。不过夫妻间难免有争吵，当年老婆随欧弟回台定居，一度不适应，吵架是家常便饭，甚至萌生想离婚念头。不过两人情绪来得快，去得也快，后来靠着共同兴趣起重机重修就好。7月初，两人还一同出去骑车，郑云灿还在微博 po 合照，如今却传出离婚消息，令人非常意外。欧弟的经纪人透露，双方是和平协议离婚，目前女方已搬出欧弟的大直豪宅。欧弟的脸书贴文提到，既然有缘成为夫妻和父母，想必是为了有更好的未来，但走不下去，和平分开是我们想到最好的方式。虽然无法用原本的关系继续，至少一辈子的家人是共识。世上多一对怨偶，不如多2个可以给更多爱的爸妈。2021年4月23日是有写着已离婚你，大陆代表是他们。台湾方则是江宏杰，他跟小爱婚变风波吵得沸沸扬扬。23号传出小杰不想再忍了，已向高雄法院诉请离婚。我是来自日本的福原爱。再讲福原爱2月底被日媒爆出与高帅男学弟不伦恋，没想到小爱偷吃的学弟居然早已是人妇，陷入双重不伦。事发至今，爱酱始终龟缩躲在日本，仅透过经纪公司发书面声明。我们知道的事情就好啦。被戴绿帽的小杰真心换绝情，等不到妻子一句任何解释，换来只有离婚2字。这些日子他依旧强打精神上工，还得父接母职带小孩，传出小杰因此数度泪崩。没有，他3月就会回来了。外界原以为爱酱会为了儿子小杰的2岁生日回台庆生 ，Sorry No， 他依旧躲在日本，于心何忍啊！三两人传出婚变至今52天，小杰这方不想再等，也不想再忍，终于提出要和福原爱切了，正式向高雄法院递状诉请离婚，双方未来也将争夺儿女的抚养权。对此，江宏杰的经纪公司华研国际证实此事，希望外界能给予空间，让2人一起平静处理。谢谢大家。